来了2个狗，看一下。哎呀，黄富贵，黄富贵，过来，下来。哇，身上好多那个苍蝇啊！看他身上。金富贵，这是不是你兄弟啊？金富贵，啊，太谨慎了，这只狗子。看看跟过去能不能把它套上。奔过来了。这个狗我问过当地的人啊，是个流浪狗。是不是看我手机在害怕？把手机放远一点，拽一点来喂一下。王富贵，王富贵，走下去喂你狗粮，跟我走。这个肉我煮的不多，给你们喂点狗粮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好像跟过来了吧？我感觉套住它是有难度，我给它用这个肉末拌点狗粮，然后给它喂一下。哎，好像还跟过来了。要不要跟我走？我给你治疗一下，给你找个好人家吃一下，好不好？去深呼吸啥呢？哇，差点成功了！好狗，吃吧，继续吃，把你套起来哦，好不好？把金富贵牵过来，和他熟悉一下试试看。你和黄富贵是同一个品种吗？是不是同一个品种啊？来，你也去看看。黄富贵，黄富贵。你看金富贵以前也和你一样，你知道吗？你们俩认识一下。哇，2个差不多大呀，感觉。金富贵，你去跟黄富贵熟悉一下。哎呀，黄富贵，嘿嘿，好狗。你看金富贵他现在以前和你一样的，你要不也跟我走，好不好？金富贵，你去跟黄富贵熟悉一下呀。哎呀，哇，会干架，不能收养它，不能收养它啊！会干架，会干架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算了吧，他们会打架。唉，我也没办法了。他们2个哪个受伤了都不好，拽都拽不到。这里还有一些狗粮，就把它倒给他们吧。然后我也就离开这里了。哇，高反难受。
给你留一点狗粮在这里。哎，这黄富贵可能是和我也没什么缘分吧，主要是他和金富贵会打架，可能是两个都是公的原因。金富贵，你和黄富贵还打架刚才？啊？金富贵？啊？傻逼，还是你最乖啊，是不是？行吧，那我不拴他了，反正我也拴不到。其实这只黄富贵啊，如果花点心思在上面，花个2、3天、3、4天的时间，应该能拴得起来的。但是他和金富贵会打架，就不拴他了。以后路过这里都给他留点狗粮吧。